这节课我来给大家讲解 React 中如何使用 CSS 动画效果。打开之前我们的代码。之前呢，在这里我们用的是 CSS 的过渡动画效果。那什么叫做 CSS 的动画效果呢？它其实指的是通过 keyframes 来定义一些 CSS 的动画。那这里呢，我们可以定义一个动画，名字叫做 hide item。这里面你需要写一些百分比，比如说0%的时候，也就是当我一个元素由显示变成隐藏的时候，一开始的时候呢，我的 opacity 还应该是一，然后我的颜色呢让它变成 red。当你进行到50%的时候，我希望 opacity 变成0.5，然后 color 变成 green，接着100%的时候，opacity 就应该变成零，然后呢，color 我变成 blue。接着，当你隐藏的时候啊，我希望使用这个动画，怎么使用呢？你就不要写 opacity 零了，你这么去写 animation，使用哪个内容啊？使用 hide item 这个动画效果，我让它2秒完成动画。曲线，我们用 Ease In 这个曲线保存，再回到我们的页面刷新。大家来看，当我点 Toggle 隐藏的时候，有这样一个动画效果。但是，当你的动画执行完了之后呢，它 Hello 没有隐藏，又显示出来了，这是什么原因啊？其实很简单，我们的动画运行结束的时候，最后一帧动画，它的 Opacity 变成零，Color 变成了 Blue。但当动画执行完成之后呢，最后的这个动画的 CSS 效果它不会被保存下来。那么我们希望呢，动画结束之后呢，我的这个效果需要你被保存下来，也就是我需要你的 opacity 最终变成零，color 变成 blue，然后你就不要再把这个样式给去掉了。那怎么做就好？在 C3 里面运行动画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 animation 的最后一个参数里，填写一个 for words 这样的一个属性，它能够让我们动画结束之后呢，保存动画最后一帧的这个 CSS 的样式。所以，当你写完这句代码之后，再回到我们的页面上刷新，大家看，当我隐藏的时候，全部隐藏，那它隐藏了就隐藏了，不会再显示出来了。同理呢，入场你也可以做一个动画，我们复制一份。粘贴到上面，我们可以写一个 show item。那这块我们可以写的都一样，只是 opacity 的一个变化呀，我们给它反过来。那么上面的这个 show 对应的 class 的内容很简单，2秒 is in forward 这块改成 show item 就行了。保存一下，我们到页面上刷新。好，隐藏没问题，show 的时候。这个动画也是颜色渐变的一个动画。讲到这里，我就给大家讲解完成了在 React 之中如何使用这个 CSS3 提供的这种动画效果。当然呢，我们也会发现，如果我们用 CSS3 里面的这种过渡效果也好，或者动画效果也好，它能够实现一些简单的动画，但是有的时候我想实现一些复杂的动画，还是需要一些 GS 做辅助的，这个时候呢，这种写法就满足不了我们的需求了。所以呢，在下节课我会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个动画框架，或者说动画的一个模块，叫做 React Transition Group。那我们下节课再讲解这部分的内容。这节课就到这里，大家加油。